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肺部是身体重要的呼吸器官，也是身体脆弱和容易受伤的器官。秋冬季节，天气干燥，病毒会侵入身体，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及时的补充身体的水分，皮肤变得容易干燥，或者经常口渴、喉咙干痒、咳嗽、痰多。我们肺部的天敌就是和干燥病毒有很多的关系。害怕自己中招的，总会觉得自己的哪不舒服，嗓子痛、咳嗽、痰多、流鼻涕、鼻塞，就开始吃药。老话经常说，是药三分毒的，很多时候只是心理的作用，这个时候需要少吃药。其实我们可以把药换到这碗汤，你试一试，坚持几天，肺部很清澈干净，又止咳，还能够补充水分。我们先来准备20克金桔。金桔能够缓解生津的作用，可以去除口渴，去除烦躁，喉咙干痒问题都可以喝金桔水，能够增强食欲，而且还可以开胃的作用。金桔除了能够消食，而且能够促进消化的。对于缓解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的症状，金桔可以促进体内的酒精的代谢。如果喝醉酒了，我们可以用吃金桔、泡金桔水喝，能够醒酒。吃金桔也能够预防感冒的。金桔能够增强抵抗能力，可以有效的预防感冒。金桔的果实当中富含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含有的维生素 C 的含量比较大，而且金桔成分对维护心脑血管的功能，可以防止血管的硬化、高血压都有一定的作用。金桔表皮不需要去掉的，所以我们加入1勺食盐，可以把金桔洗得很干净，去除农药残留。我们来准备苹果。现在很多人爱吃苹果，几乎是每天都要吃1颗苹果。老话也经常说，一天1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由此可见，苹果的营养很丰富。苹果味甘酸、辛寒，含有很多的营养元素，对维护身体的水电解平衡、健康状态都有帮助。吃苹果能够润肺、清热、化痰又止咳。对于咳嗽的、痰多的、喉咙痛的、声音沙哑的，都可以吃苹果来缓解。苹果能够促进肠胃的蠕动，而且含有大量的纤维，是肠道最好的一个清洁工，能够使肠道的细菌、肠道垃圾毒素排出身体外，能够改善便秘，而且可以保护我们的肾脏。经常喝酒吸烟的，我们可以吃苹果，对我们肾脏有保护的作用，并且能够醒酒。苹果我们需要去掉果核，这果核很燥热，一定不要使用。我们来准备红枣。说到红枣，很多人爱吃，因为红枣营养很丰富，吃红枣对女人比较友好。经常吃红枣或者泡水喝，可以美容养颜的。睡觉之前喝一点红枣，有助于睡眠，并且能够起到补肝的作用，很适合肝功能比较弱的人群使用。每天用红枣泡1杯水喝，坚持1个星期，身体中的血清蛋白能够有效的增加的，这样就具有特别好的保肝排毒的作用，能够使肝脏越来越健康，皮肤会越来越好，可以减少出现色斑的可能。红枣准备3克，不能太多，比较多的话容易燥热。枸杞朋友们不陌生吧？枸杞我们经常吃，是一种营养非常广泛的食物，泡水喝或者直接吃都很好。枸杞味甘，性平，中医认为枸杞能够滋补肝肾，益精明目，养血，
增强人们的免疫能力。对现代人来说，枸杞的药用价值是比较高的。吃枸杞可以抗疲劳，降低血压。平日我们泡枸杞水喝，能够缓解身体的疲劳，对我们肾脏都有很好的帮助，可以补肾、健脾胃。枸杞男性朋友们经常吃，中年之后泡水喝都不错的，可以很好的缓解我们的肾虚的情况。男性阳痿早泄都可以吃枸杞，能够缓解情况，使我们的肾脏强壮，身体更加的硬朗健康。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苹果金桔汤煮好，我们就可以喝，甜甜的糯糯的，很好喝，不需要放糖。红枣苹果都有甜味儿，冬天这个季节天气特别的干燥，我们要经常喝一喝，能够滋润我们的皮肤，润肺止咳优化痰，老少皆宜，适合很多人喝的，对我们身体的好处比较多。好了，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如果喜欢的话，收藏起来做给家人喝吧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大家更新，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